为什么源头没有自由意志？为什么分形却有自由意志？论自由意志的起源。为了让新的读者能够理解接下来的内容，先让我们快速复习一下上一期的观念。上一期提到，源头包含一切，一切都在它内，所以源头没有外部，只有内部。因此，源头要认识自己，只能向内觉察。然而，觉察的特性是只能向外觉察，无法向内觉察。所以，源头处在向外觉察不到东西，向内又无法觉察的两难之局。源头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上一期以人的眼睛无法觉察到眼睛的内部，但透过投放奈米机器人到眼睛的内部，眼睛便可以透过奈米机器人呈现的影像觉察到眼睛的内部。为举例来说明源头在做一样的事，源头透过形成分形，并且把分形的自己放入源头的内部来觉察源头的内部。上一期说到这里，可是源头在哪里？源头连自己也觉察不到自己，源头又是如何把自己放入自己的内部的呢？上一期没有讲到源头怎么把自己放入自己的内部，这一期我们继续说下去。先给大家一个小小的考题，你有两只眼睛，你同时用两只眼睛看世界，但是当你遮住自己的一只眼睛，只用另一只眼睛看世界时，你还是你吗？在你看完这个视频后，上述的小考题可以帮助你理解源头如何形成分形，以及源头跟分形的关系是什么。那么让我们开始吧。何谓自由意志？自由意志从字面上来看就是自由的意志，包含两个部分，一是自由，二是意志。那么自由和意志的关系是什么？何谓自由？如果没有了拥有自由的意志，那就没有哪个意志是自由的，也就谈不上自由意志，自由也就不存在了。所以在自由意志中，意志必然先存在，而后才有自由。有了意志后，才能谈论自由。反之，如果没有意志，那么就没有所谓的自由的意志了。因此，在自由意志中，意志的存在必定先于自由的存在。自由必须要依附在某个意志上，没有意志的自由是毫无意义的。有了意志存在后，才谈得上哪个意志得到了自由，才有所谓的自由意志。所以，自由是发生在意志这个主体存在后。然而，单单只有主体也无法体现自由的存在，所以自由是发生在客体也存在时。当一个主体能够不受制于客体，这个主体就自由于客体之外。所以，真正的自由意志是包含客体的，而不只是字面上看起来的两个部分。所以，自由意志包含一、自由，二、意志。要改成自由意志包含一、自由，二、意志，三、客体。而在自由意志中，意志就是主体，因此自由意志可以再改写成以下三个部分。自由意志包含一、自由，二、主体，三、客体。举几个例子。一、财富自由。当你财富自由了，就是你不再受制于金钱的束缚。在这个例子中，主体是你，客体是金钱。你能够不受制于金钱，你就拥有了财富自由。反之，如果没有你或是不是你，那就不能说你财富自由了。同样的，如果没有金钱，那财富自由也就不存在了。所以，你财富自由是发生在主体的你和客体的金钱同时存在之后。二、龙虾自由。当你龙虾自由了，就是你不再受制于龙虾的束缚。主体是你，客体是龙虾，你能够不受制于龙虾的数量和价格，爱吃多少就吃多少，你就拥有了龙虾自由。反之，如果没有你或是不是你，那就不能说你龙虾自由了。同样的，如果世界上没有龙虾，那龙虾自由也就不存在了。所以，你龙虾自由是发生在主体的你和客体的龙虾同时存在之后。
三魔山的501公斤自由。目前全球最强壮的男人魔山可以硬拉501公斤，那么他就有了501公斤的硬拉自由。主体是魔山，客体是501公斤。魔山能够不受制于501公斤的重量阻力，想硬拉起来就硬拉起来，魔山就拥有了501公斤的硬拉自由。反之，如果没有魔山，或是没有501公斤，那么就不能说魔山有能够硬拉501公斤的自由。因此，可以进一步的说，所有种类的自由只会发生在主体和客体同时存在之后。先有了主体和客体，然后主体能够脱离出客体的束缚，并且不受制于客体，才有所谓的自由。所以，自由意志是一个意志身为主体，能够不受制于某个客体时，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说，这个主体在那个客体面前是有自由意志的。然而上一期说到，一切的源头包含了一切，所以源头是没有外部的。源头没有外部的意思就是，源头是没有客体的。如果源头有客体，它就有不是它的东西，它就不是一切的源头，它就无法称为一切的源头，那么它就不是源头。所以，但凡有客体的，都不是一切的源头。反之，能够形成一切的源头的，它必然是没有客体的。所以，真正的源头，它是没有外部的，源头是没有客体的。由于源头没有外部，所以源头是没有客体的，所以源头这个纯粹的主体也没有客体作为对照。也因此，源头无法觉察到它是纯粹的主体本身。因此，对于包含一切的源头而言，既没有客体，也似乎没有主体。然而我们刚才提到，自由只会发生在主体和客体同时存在之后。因此，对于没有客体的源头而言，自由是不存在的。源头没有客体，所以源头没有需要从中脱离的客体。因此，对于源头而言，所有种类的自由都是不存在的。以上面的两个例子再来说明，就是一财富自由发生在主体的你不受制于金钱，你自由于金钱之外，才有财富自由。然而，当你既是你又同时是所有的金钱时，你无法脱离出金钱，因此对你而言，财富自由就不存在了。二龙虾自由也是，当你不是龙虾时，龙虾自由才存在；当你同时是你，也同时是所有龙虾时，对你而言，龙虾自由就不存在了。三魔山的501公斤自由也是，当魔山既是魔山，又是那501公斤时，对魔山而言，501公斤的硬拉自由就不存在了。所以，自由意味着主体和客体的分离，有分离才有所谓的自由。所以，对于包含一切、拥有一切、没有客体的源头而言，自由是不存在的。到这里可以总结一下，源头没有自由。那么，分形的自由意志是如何形成的呢？源头没有外部，但可以透过封印觉察能力从整体分离出来，来模拟出外部。什么叫做封印觉察能力从整体分离出来？用一个图来说明。当你是这个只有内没有外的源头，你可以从任何方向看向你的内部，比如从一点能看向 B 点。注意，由于觉察无法觉察自身内部，所以你只能从一点看向 B 点，而无法真正看到 B 点。可以看向，但看不到。同样，你能从 B 点能看向 A 点。再次注意，由于觉察无法觉察自身内部，所以你也只能从 B 点看向 A 点，而无法真正的看到 A 点。也是可以看向，但看不到。虽然你无法从 A 点看到 B 点，也无法从 B 点看到 A 点，但你能同时从 A 看向 B， 也能从 B 看向 A。所以对你而言， A 和 B 都是你觉察自己内部的视角。A 和 B 是一体的。但是当你从点看向 B 点，去关闭你从 B 点看向 A 点的视角时，对 A 点的你而言， B 就成了外部， A 点的你就有了外部。由于关闭了 B 点的视角，所以无法从 B 点觉察，而少了 B 点的视角， A 从 A 和 B 的一体性中分离了出来。
同样的，当你从 B 点看向 A 点，却关闭从点看向 B 点的视角，对 B 点的你而言 ，A 就成了外部 ，B 点的你就有了外部。所以，虽然源头没有外部，但可以透过关闭自己的视角来模拟出外部。源头不止 A 和 B， 而有无限的视角。但是当源头从 A 向内觉察的同时，关闭了 A 以外的所有视角， A 似乎就有了整个外部的世界。源头透过封印自己的无限视角，为自己模拟出了外部的世界。因此，源头从一点向外觉察，就能觉察到外面的世界了。而由于封印了自己的无限视角，源头只能从一点向外觉察，无法再从其他的点觉察世界，而似乎跟它外的整个整体都分离了。但这种分离的代价是在自己的内部创造了外部。源头本来是包含一切而没有外部的，但透过封印自己的无限觉察能力，也就是封印无限视角，只留下单一视角，源头在自己的内部创造出了外部。源头从无限视角到单一视角，终于有了外面，包含一切的源头似乎有了外面，有了它外的整个世界。它似乎变成它整个世界中的一小粒微不足道，对整个世界毫无影响力的个体。它似乎跟整个世界都分离了。分离的代价是源头为自己创造出了原本没有的外部世界，而令他意想不到的是，自由意志的幻觉形成了。由于他只能从一个视角看世界，所以他不再能感受到其他的视角的痛苦和快乐。由于不再能感受到其他的视角，所以他似乎从整体中分离了出来。他控制不了整体，而整体也控制不了他。他似乎独立于整体之外。由于只剩下单一视角，所以他可以不受到其他视角的影响下去采取任何他想要采取的行动。这源头从封印无限视角到单一视角的过程，使他似乎不仅为他创造了外部世界，还带来了自由意志的幻觉。所以你可以说，自由意志的形成是副产品，是意料之外的，是源头为了认识自己却又觉察不到自己，而透过封印自己的无限视角来为自己创造外部世界来认识自己时意外产生的副产品。当源头从无限视角到单一视角，源头似乎从它原本所示的整体分离出来，成为了单一的个体。但由于源头是透过封印自己的视角来制造好像有外部的错觉，所以事实上分离是不存在的，外部也是不存在的。可是由于封印是如此的真实，使他不再能感受到他自己的其他部分，而导致分离的现象也变得如此真实，外部也变得如此真实。由于源头不再能够感受到它的其他部分，因此源头不再受制于它的其他部分，它似乎不再需要为了整体去行动，它不再受制于整体，而形成了似乎有自由于整体这个客体之外的自由意志的现象。让我们整理一下上面的内容。封印无限视角之前，一切是整体的，没有分离。无限视角没有自由意志，没有外部，也觉察不到外部。封印无限视角之后，成为单独个体的、分离的单一视角，有自由意志，有外部，也觉察得到外部。现在能回答开始时的问题了，关于一源头在哪里？源头在一切中，在所有的动物和植物中，在山川湖海中，在星辰大海中，在所有你爱的人和你恨的人中，在所有的物质和非物质中，在所有的世界、能量和境界中。但由于封印无限的视角，只剩下单一视角，所以对于分形而言，源头好似不在一切中了，连源头是否存在都无法肯定，并且也不再觉得自己是源头本身，更不可能认为别人也是源头本身，而觉得自己跟一切他人和源头都分离了。二源头连自己也觉察不到自己，源头又是如何把自己放入自己的内部的呢？放入是恰当的词，但事实上连放的动作也没有，只是透过封印自己的其他视角，使自己置身在自己其他部分的内部。透过封印其他的视角，好像真的把自己放入自己的内部了，
也透过封印自己的无限视角成为单一视角，源头成了分形。所以源头跟分形的关系就像两只眼睛的你跟遮住一只眼睛的你，既是同一个你，又像是不同的你。当你有两只眼睛时，你是源头，没有分形。当你遮住自己的左眼，你成为了分形 A； 当你遮住自己的右眼，你成为了分形 B。那么两只眼睛的你和遮了左眼的你和遮了右眼的你是同一个你，还是不同的你？你可以说既是同一个，但又是不同的，这就是源头和分形的关系。源头仅仅透过封印无限视角，就能为自己创造出无限个自己。从分形 A 和 B 的视角看，好像彼此是分离的，同时双方都感受不到自己身为源头的本质。对而言，A 感受不到 B， 也感受不到 A 自己身为源头的本质，更感受不到 B 也是源头的本质。对 B 而言， B 感受不到 A， 也感受不到 B 自己身为源头的本质，更感受不到也是源头的本质。因此对于 A 和 B 而言，好像是彼此分离的。A 既然感受不到 B 的感受，也就不会在乎 B 的死活，也就不在乎满足自身的利益和欲望去伤害 B。而 B 也如此， B 既然感受不到 A，也就不会在乎 A 的死活，也就不在乎满足自身的利益和欲望去伤害。于是，爱自己多一些，还是爱别人多一些，就成为了所有分形中最大最深的矛盾点。爱自己 vs 爱别人的矛盾，也同样导致了人类世界中的所有分形中的所有冲突、贪婪、战争和暴力的起点。现在再让我们回到视频一开始的小小考题，你有两只眼睛，你同时用两只眼睛看世界，但是当你遮住自己的一只眼睛，只用另一只眼睛看世界时，你还是你吗？如果你能从这个小考题中理解到源头如何形成分形，以及源头跟分形的关系是什么，那么恭喜你，你就懂了这个视频所要传达的内容了。结论：一、源头是纯粹的主体，有意志，就是想认识自己的全貌。但是由于源头包含一切，所以源头没有外部，没有客体。二、然而主体无法觉察主体自身，主体只能觉察客体，因此源头这个纯粹的主体，为了认识自己的全貌，必须将自己成为客体。透过封印自己的无限视角成为单一视角的分形，源头为自己创造出了外部，从此有了客体。三、自由意志发生在主体、客体同时存在时，因此没有客体的源头是没有自由意志的。四、但是当源头透过封印无限视角成为单一视角的分形后，好像有了外部和客体，而好像有了自由意志。因此从源头来看，源头是没有自由意志的。但是从源头下的分形来看，分形却是有自由意志的。